来看加拿大总理杜鲁道甲伊太太索菲伫车里宣布讲，因两个人分居咯。杜鲁道是表示讲，虽然因分开，也毋过哦，因两个人嘛阁是亲人，为着囡仔，望大家尊重因的温书。加拿大总理杜鲁道甲苏菲的分居消息，互人家意外，也表示两人18年婚姻行到尾。杜鲁道声明，两人是经过真侪有意义而且艰难的讲话，依然是亲密的亲人，亲爱佮尊重彼此，为囡仔幸福，欲且尊重温书。就对翁某过去捌坦白谈论，两人关系遭无困难。这几年来，伫公开场合斗阵出来次数也减少。今年51岁，杜鲁道甲48岁苏菲是伫2005年5月结婚，有3囡仔，是15岁、14岁甲9岁。伫2020年结婚纪念日顶悬，杜鲁道形容苏菲是家己泉州伴侣甲上好朋友。路透社报道，婚期是杜鲁道为2015年做总理以来上大个人危机之一，尤其一定定强调家庭生活重要性。杜鲁道办公室表示，两人已经签分居法律协议，强调斗阵请用囡仔共同监护。一礼拜全家伙仔也斗阵度假。根据消息真侪讲法，苏菲会搬到渥太华，暗过会用长久时间伫总理官舍下岛小屋甲囡仔斗阵。苏菲是性平倡议者，大学主修上课。2003年做记者时阵，甲杜鲁道熟悉。分居消息宣布的时机点是伫杜鲁道大规模内阁改组的一礼拜了后，也是执政了后上重大内阁洗牌。自民党民调记录，爱肯伫2025年大选进前，将施政力道伫经济问题上，杜到婚姻甲伊的老爸老杜鲁道有点共款。老杜鲁道1977年做总理时阵，也甲太太玛格丽特分居。公司新闻恩文玲编译。